仁爱乡头八十五线平静桥上方边坡土石持续崩落，加上雨势不断，道路无法通行。道路抢通的人员涉险穿越崩塌地，头顶上随时可能有土石从天而降，试图探勘清楚后再研究如何抢修。镜头转到信义乡，上一回卡努台风重创东埔村，水位不断上涨，居民弯下腰看桥墩，大叹不妙。可能会满，对不对？对，很容易满，因为剩下一点点而已。趁风雨变大之前，农民骑车上山巡视菜田。因为我淋着雨要上去看一下，有点很担心的、啊。担心下大雨啊！下大雨的话，那个土石流还会再下来。所以你现在过来看一下了。对啊，生怕上一回土石流噩梦重演。目前新义乡共撤离三个村，57户，173人，包括神木村、头部村、东埔村，还有7名喜肾患者。你就可以先到那个宠物卫生所哈。对，还有工作啊。哦，所以大概什么时候会离开？应该是下午或傍晚，看看。南丰村居民先搬妥沙包，放置上回遭淹没的加油站旁，预备挡水之外，也采买厨粮。啊，昨天也去买很多菜，放冰箱都有了，面条、罐头都有了，水都有了，应该。够吧，你临时没有什么，你要去哪里找吃的？上一回卡努台风肆虐，信义乡仁爱乡山区四处成灾，居民忧心土石流惨剧再度发生，不得不绷紧神经。三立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